嘿嘿，放，下面一楼。Fuck, motherfucker, goddamn. 各位，现在的话，我们手上就是东北制作所的 FAMAS F1。这个的话，也很感谢东北他提供这把枪，让我们来做使用。它前面的话，这个发光器是 e-shooter， 对，会冒烟的。这个脚是可以这样子往后拉，就可以把它变成可以放在地板上的这样子。它这个安装的话很简单，就是你这个要往后拉，往后拉之后，这边有个卡榫，它会卡进去之后，卡完之后再往下拉，然后再扳，就可以复原了。它的安装就是这样子。这边的话就是他们的调 hub 的地方，调的话就是拿一个一字起往上戳、往下戳这样子。它这个的话非常紧，所以你们戳的话要用力一点。这个东西是可以把它搬开的，枪机往后拉的话，就是左右两边都可以看得到的，这边也可以看得到。对，啊，如果你想要放这边的话，也可以，就是看个人喜欢是哪一个方式的。它这边设计的也算蛮方便的，毕竟真枪应该有吧，这我就不清楚了。它这个是原本是可以拆开的，我那时候尝试把它拆开，但很难拆，他们这个底座是粘死的。然后我想尽办法用任何方式暴力的拆，但还是始终拆不了，最终我就放弃了。不然的话，我原本已经列印好一个3D 列印的这个瞄具了，可以把它卡在上面，就是把这个拔下来之后，再卡下去之后，我就可以放这个瞄具在上面了，就有点可惜啊。之后的话，我看看就是在这边装个2个孔这样子。然后这个3D 列印的话，基本上我是从国外那边的网站，他们有提供这个3D 列印的下载，那我们就直接下载，直接做这个东西出来。中间是关保险，然后往旁边搬的话，这边是显示1，就是单发；往这边搬的话，就是 R， 就是纯自动。如果你调3的话，基本上就是3连发。我现在是用单发。哦，这个打击感真的蛮正的。如果你要用3连发的话，转到 R 这边，你们才能用3连发。没弹。它这个3连发的打击感也算蛮不错的。OK， 那我们就直接开个全自动 Auto。超爽的，干，这真的是超级无敌爽的。这个就是 SRC 他们的克拉克 G19X。这把的话，他们也是今年才刚上市，那也感谢 SRC 他们提供这把枪，让我来开箱一下。它这次的话，它有提供这个 CO2 往下拉，再往前推，就是把这个 CO2 瓶这个壳打开，装 CO2 进去，把它转起来就可以用了。它弹容量其实填的比较少一点，它拉到最底就是这样子，极限的。我预估大概应该是填到15颗左右，差不多了。对，这个的话就是瓦斯，瓦斯的话就是从这边填，这边不是保险，它有这个拉环，就是放那个枪绳拉环。那我简单的拆一下里面的，给内部给你们看一下好了。然后它内部的话就是长这样子，你们看一下，它这边的细节都有刻字刻出来。然后前面的头基本上是可以装发光器的。这2个螺丝的话，基本上是可以锁其他板子，它有附额外的板子可以装这些什么那个内红点可以锁上去。以上 SRC 的简单的开箱大概就是这样子。你们想要看那种
专业的开箱的话，你们可以去其他的频道。我相信应该很多人开箱这个 SRC 的这把 G19X。我跟大家讲一下，我们现在来测试他们的这2款的初速大概是多少。那我们现在用的是0.2的初速，也感谢 TBRN 它提供的瓦斯跟 BB 弹，让我来做射击的使用。0.2的。现在的话，它的0.2的初速大概都是90左右。OK。刚刚那个2几初速的那是3小，正常都是115左右。这2款的初速用0.2初速就是这样子，非常和平。他们这2把都是原厂枪，所以都没有任何改动，就这样子。下面中间第2大跟第3大的不动。嘿，结束，个下，压着，3点8。OK， 没事。对。哦，干健身。又是电火，怎么又跟那上次在台中一样？哎，他这个都可以，我都可以帮他用那个，好像是鞋垫全都飞了。你这把他玩好，你还记得？我记得我是看抖音看到的。我的鞋垫掉了。对啊，我就跟你讲，我鞋子掉了，你妈你信？他妈的！哎呦，这还没发售，限量100个。对，还没公开，因为到时候还有一个包装袋更屌，敬请期待。你要不要喝白开水？没办法，我也躲不了。你喝，你先喝。好，我喝啊，你不要回去。送我袋0.4，好，来吧。那个手枪没改，不用测。 ，OK。没有给他手册，只有。Fuck you！ Fuck！ 哎，帅啊！但是打起来感觉怎么样？打起来吗？对啊，我看他刚出一阵子而已。基本上他吃0.4的，吃0.4的子弹，他弹道会非常稳。哦，他一定要吃到重弹。对，因为你吃0.3，他直接上去。哦，因为我看他的枪技好像挺重的，是不是要用比较高磅数的瓦斯比较？没有其实12公斤就可以了。12公斤就可以。对对。哦，就我可以发看。跳。可以。它后座椅就是这样子。对。不算大，但是算稳定。对，稳定的。哦。它就是全原厂全稳定，然后什么都改好了。嗯。就是原厂枪就这样子。原来。只是庆幸它不会很重啊。嗯。如果你太重的话，就你去打横。对，如果太重的话，你打大活动干嘛就会很。对，而且它是塑胶就还好，拿起来就很轻量。嗯。对啊。这个还蛮不错。
不及。我看到你的枪管出来，我来不及了。对对对对。左边一个，有一个，最底，他下走。我知道，我被钉死了。我看到他了，看到他，我不知道剩他一个吗？起，我冲，诱我！干，没事没事，走啊！走，没事没事，他一定没事了。绊到脚吗？对啊，地下东西绊到。对啊，办到了。哦。Nice shot, baby. It's down. Let's go from us.位置。嘿嘿，到。到远上去一个，看到了，要不要下去？想一楼，他打我吗？二楼一个，打掉一个，他挂了。小心哦，慢慢下去，我帮你看。绿豆，二楼还有一个手枪，二楼还有一个，放。下面一楼。一楼，二楼还有
后一个，妈的，打那个斜对角，放。Nice, good shot。二楼挂。烟火落下去。Fuck, motherfucker! God damn! 那我下去吧。打，火力集中，3，打，先等一下，等人出来，看有没有人。你瞄准。可以了。好，3、2、1 ，Go！ Fuck！ 蹲下，妈的！哇，太远了，在前面树丛那，小心，蹲下，小心。他看到我们了，风太大了，应该早点开才对。我现在抓他。可以。DP and me, bro. About to hit the club and turn that shit to a freak show. Look through the peephole, everybody geek, yo. Need to get go with an extremely deep. See 6 midgets that be fighting, juggling. Maybe it's just me, cause my mind is struggling. Babes, boyfriend is acting like a clown. Know what's going down every time that we are down. Take a look through the peephole, yo.